别跑，你给我站住！你小偷啊你啊！我看你偷什么？你偷这个干什么呀？问你话呢，说呀你！我问你话呢，你说呀你！我问我妈。哎，妈，行了行了行了。以后不许偷了。丫头，装几个包子过来。哎，来了，里边坐。爸。啊，拿去吃吧。